我那把黑的我用用吗？嗯，我的说，我刚拿不了黑的，那换钱了，那你都不用了。在济南的大桥镇，我们见到了这对母子王大姨和小陈儿。现在他们俩是流离失所，有家难回呀、啊。上个铁棍，用过这个。嗯。那个，我那工作不上了，我亏的我还看得好。大姨口中的那个他，不是别人，正是自己的老公小陈的亲爹。30年前，大姨从山西远嫁到了这里。30年来，与自己的老公是同甘苦、共患难，还为他生下了一儿一女。起初，老公对自己也不孬，可是自从去年儿子娶了媳妇儿之后，老公就像变了一个人。就我那个媳妇儿不好，我媳妇儿嘛，讨好讨好不过。大姨说，自从儿媳妇进了门，她这个婆婆就直接被打入冷宫了。自己的老公不给自己吃穿不说，还又打又骂，强行把自己往外撵。起初她自己也想不明白，可是后来听到邻居们的议论，才明白了点原委。媳妇儿该光不光？嗯，一个背过里，你看到过吗？我看，连外边人家这都知道。什么？公爹和儿媳妇儿一起？哟，这不是伤风败俗的事儿吗？可是王大姨说，现在啊，她也不想管了，好不容易逃出命来，自己是说磨也不再回头了。你现在还想回去吗？我不回去，我一辈子我不想。如果真如大姨所说，这公公和儿媳妇好上了，那这当儿子的自然也就成了眼中钉、肉中刺，所以他被赶出来也就在情理之中了。因为这事儿啊，小陈也没少从老爹那吃苦头。我进去之后，他说你要不回去，我就砸上你，你信吧？那我就追上去走。老爹是看见一次打一次，小陈也真是被打怕了。当我们提出让小陈带路去找他父亲时，他吓得直摇头。我们只有靠着多方打听，找到了小陈的父亲家。一进门，与小陈的媳妇儿碰了个正着。啊，我们来想问问说，怎么把他和他妈妈给撵出去了？那你们这样走。你能跟我们说说吗？走。走。你父亲在吗？我父亲不在。无论问什么，这个儿媳妇都不开金口，只是一个劲儿的往外撵我们。后来他给自己的公爹打了个电话，不多时我们终于见到了陈大叔。可是说起自己的儿子，陈大叔是气儿不打一处来呀。他不是拿工人打的，他不中把人的干活在外边，他就一年了，他光在外边跑，他不混钱了。好，就算儿子大了您管不了了，可是王大姨是您撵出去的吧？他光不光头，他不就他要他干嘛？你这又不是旧社会，又不是你要他还是不要他。你如果说过不下去，你们俩可以离婚，对吧？应该的，他就是俺光光头就不要他了，算了。那离什么婚？俺没登记，俺没的。说到这里，周围的邻居也都纷纷插话，说是错误都在小陈身上，是他不正干，陈大叔根本没不让他进门。孩子就成天干活不着调，你找个活，你正儿八经的干活行啊？哎，不着调。可是陈大叔啊，现在您是儿子不在，老伴儿也不在，就您和儿媳妇住在一个屋檐下。您看这合适吗？我想我没办法，他我就做他不走，他就当闺女养着。可是对于自己的儿子，陈大叔却完全没有这么好心了。不要了，俺就给他转接父子关系。